这个废材少年拿起了一本书，可他刚翻开看了一眼，立马头晕眼花，站立不稳，而且连书上的一个字也记不住。和他一起来的小伙伴们也是同样如此，有的直接晕倒在地，有的被担架直接抬走。殊不知这些关于修行的书籍都是先贤大修行者欲念力入目而成，最低也得是洞玄境界的人才有能力来读。连续几天后，还剩两个家伙偏偏不信邪，还是坚持在读书，还是看了一眼就从早吐到晚。直到过了半个月以后，书楼里的女教习看到就只剩下宁缺一人，还是坚持来读书，于是便对她好言相劝：你这样看下去会死的，你的体质根本不适合修行，不靠毅力在此苦撑对你百害而无益，不如早些归去吧。也许还有其他另外的法子能让我踏入修行之门，我想努力的试试。此时宁缺面对教习的劝说，心中不免有些黯然，想到自己从小到大已经是连续几番的受到打击，但他的信念一直是颠扑不灭。师父收下我吧，求您教我修行之道，我愿意为您当牛做马一辈子。你气海雪山一窍不通，所谓修行乃是将元气融于气海雪山之中，所以你永远也无法成为修行者。能进入修行那个玄妙的世界也是宁缺自幼以来的梦想，也正是因为他的这个梦想难以实现，却又吸引着他不停地继续上楼读书。其实宁缺本就是一个我命由我不由天，天不容我必灭天的热血少年。教修行吧，收我为徒。你气海雪山完全不通，不是每个人都这么说，我凭什么听天由命？你又不是昊天，若真是昊天注定的，能着逆天而行。然而却是因为天道的不公，让他的身体有着先天的缺陷，无论他再有大无畏的精神，始终都是在修行之路上无法向前迈进一步。上天虽然没有眷顾宁缺，而越努力的人却会越幸运。直到有一天宁缺还是无法自此入心，便将自己读书经历的万般磨难写在一张便签之上，夹在书中。岂料当晚就被世间最年轻的致命陈皮皮发现，没想到这个修行天才小胖子竟然成了改变宁缺命运的人。小皮皮看完宁缺的笔记，得知宁缺是一个不能修行之人，而且又是无法读入这些入门书籍，心里对宁缺也是一顿冷嘲热讽。作为天才都是自负高傲，而且又有极度炫耀才华的心性。先前诸般愁，你怎么那么多愁啊？看来你这愁只有本天才才能帮你解解了。于是天才小皮皮就给宁缺留下了笔记指点他。当宁缺看到皮皮的留言，瞬间明悟，不要去理解，不要去思考，要去感受文字的本身。眼为策，目为乐，树为木，钩为月，题为策。就在皮皮的指点下，宁缺终于能看懂了这些入门书籍，但还是不能踏入那个玄妙的世界。然而不出意外的话就要出意外，这天宁缺背上自己的一身标配装备，三把坡刀一把大黑伞，来到一个叫灵狐小筑的茶馆，要杀一个参与过将军府命案的仇人。宁缺是万万没有想到，对方竟然是洞玄境界的大念师。面对对方嗡嗡而鸣的飞剑闪电般的刺来，宁缺也只能凭借着自己多年在战场上打磨出来的战斗本能和极强的身体控制能力，虽然闪避开了身上的要害部位，但还是被飞剑刺得满身剑伤。就在念师将要用最后的一击必杀技时，不料宁缺快速地撑开了大黑伞，怎知大黑伞突然将飞剑反弹，宁缺则是趁机投出了坡刀杀死念师。战斗结束之后，他浑身是血的踉踉跄像来到了朱雀大街，这时那只朱雀雕像不知为何燃起了无名怒火，变成了一只浴火焚身的大鸟复活。其实是宁缺身上背的那把大黑伞本是夜色所化的极寒之物，而朱雀又是守护都城的一道杀符，八卦为离五行属火，与极寒之物自然相克，所以才被激怒复活。不明真相的宁缺看到朱雀要对自己发起攻击，吓得他背着大黑伞转身就逃，岂知这样只会更加的惹怒朱雀，并且对他发起多次的攻击。然而此刻的宁缺本就是重伤在身，躲闪不及，被朱雀一把抓起飞向了几百丈的高空，突然将他抛下。朱雀紧接着又喷射出一条几十丈长的炽烈火焰，想要将宁缺烧死，岂料在下坠之时，宁缺强大的求生欲又使他撑开了大黑伞，虽然挡住了这道由上直下的烈火猛攻，反而加快了宁缺的下坠之时，如同受到了一股雷霆万钧之力，将他重重的击落在地。此时宁缺躺在地上，体内的雪山气海五脏六腑全部被震碎破裂，